观众朋友们，大家好，我是老师。今天是6月19号，星期五。那今天我们终于开始陆陆续续的回学校，为你们准备开学了。虽然24号的时候，学生们并不需要回来学校上课，但是老师是需要回来的。所以我们就先根据 SOP 把一切都布置好了，然后我们再看怎样。一方面我又是学校的penyelaras pembangunan哦，所以学校如果有什么东西损坏了呢，就必须通知我，让我来学校处理了。然后如果有什么电器损坏啊，我就会找那些电器工来处理，水喉破了我就找水匠来处理。那么一些简单的小小的 project 的话，就我自己弄啊。嘿，哎呀，哎，好久没有回来了。这些桌子和椅子我在上个星期就已经回来这边排过了，只有15张，然后每一张桌子和另外一张桌子的距离都是1米啦。偷看一下隔壁班怎样做。 OK， 要有一个 beta aliran。 OK， 然后要有箭头。才剩下一点点，都不知道够不够粘。没有的哦。可以啊，那你跟谁打嘞？我先打了，因为我跟我们教学解决了。可以，因为我有那个的这边是没有。本来我看到那些 tap 完了之后是，我就去外面的店找嘛，结果我找了3间店都没有看到，然后我看到我家里有这种红气吧，所以我就想到我用盒子这样子切那个箭头啊，然后 spray 上去的。可是后来我从外面回来之后啊，看到我桌上又多了2卷新的，看来我还是用来粘了。OK， 看啊，这边 in， 然后有箭头，然后这边也是一样，有箭头，然后我们走，我们这边就这个 out 了。至于外面需不需要粘线呢？就要看消防的指示了。下来就是修门口了。
不见了，要拆这个就会很麻烦了，要动脑筋。好，下一个。修好了，签名，写一下锁匙号码，30号，今天修好的，下一个。门把杆，原来它这个是有分左右的，所以呢，虽然我这个换新的了，可是这个我换不上去，因为它是反方向的。也就是说，如果你要关得到那个门，它的一定要这样子，如果不是的话就关不到。无奈之下，我只好用回旧的了。不过，旧的还是可以用啦，所以今天的 vlog 就到此告一段落啦，拜拜。